热心的木工坊一家人，这是老板 boss， 老板的二儿子、大儿子，还有老婆一家人。今天晚上让我在这儿住了，搞了一些甜点。我刚吃完东西，非常 good， 因为这边不知道怎么样，天气特别的冷，突然雪也非常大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今天反正是碰到好心的这个先生把我收留了。Thank you, sir. 我的小礼物 logo 送给他们热心的一家人，这是我的旅行 logo 送给他们。Hello, sir. I love you. Thanks. Okay. No. Name. OK. 土耳其的放糖非常好喝，喝上这样的。